其他任何宠物都无法像狗狗那样坚定忠诚和警觉。这就是为什么几个世纪以来，各大洲几代人的家庭中都有小狗的主要原因。狗狗与人类之间是最好的伴侣。截至2022年， SCI 已在世界各地确认了355个品种。虽然价格还取决于狗狗的外观、友好和健康，但繁殖者的道德标准也被考虑在内。著名的管理机构如国际犬科动物基金会 FCI， 也被称为世界犬类组织，决定并维护有关犬种的数据库。美国、英国和澳大利亚等国家都有自己的犬种认可和标准管理机构。这些机构包括美国养犬俱乐部、英国养犬俱乐部和澳大利亚国家养犬委员会。欢迎来到犬市中心在线资源。第10，秋田犬，500至2500美元。秋田犬以对主人的忠诚而闻名，然而它们对陌生人和其他狗狗都不太友好。秋田犬肌肉发达，喜欢运动，这就是为什么它们会成为非常能干的看家狗。该品种的雄性体重约为59公斤，而雌性体重最多可达45公斤。同样，雄性狗可以比雌性狗站得略高，最高可达71厘米。秋田犬的预期寿命在10至14岁之间。第9，爱尔兰猎狼犬，约2500美元。爱尔兰猎狼犬雄性身高约81厘米，是世界上最高的犬种之一。它们的皮毛粗糙而坚韧，但呈现出美丽的白色、灰色、浅黄色、红色、黑色和斑纹色调。爱尔兰猎狼犬速度极快，曾以在战斗中轻松战胜狼而闻名，它能把人从马背上拉下来。今天，该品种已与人类以及其他狗狗友好相处，但是它们的本能和过去一样警惕。像所有大型犬种一样，爱尔兰猎狼犬的预期寿命很短，因此它们最多只能活8年，并且可能会受到腹部问题的影响。它们的体重可以在47到54公斤之间，这取决于性别。第8，阿富汗猎犬，2000至2500美元。阿富汗猎犬身高约68厘米，体重20到27公斤。它来自一种起源于阿富汗的猎犬。它的特点是被毛长而丝滑，需要每天打理。阿富汗猎犬也需要定期进行医疗护理，尤其是腹部问题，因为它们体内的脂肪储备量很低。如果精心照料，它可以活到12到18岁。第7，法老猎犬，1800到3000美元。法老猎犬是世界上最稀有的犬种之一，这种狗狗只在马耳他岛繁殖。它的名字来源于古埃及艺术中对它的描述以及它自古以来的存在记录，因此它也被认为是最古老的犬种之一。法老猎犬性情沉着友善，它们有一件短而光滑的外套，虽然它们不需要经常梳理，但在一定程度上会掉毛。通常这些狗狗们的肩高约63厘米，体重约20到24公斤。这种狗狗可能会受到其他狗繁殖的常见癌症影响，也可能会生病。然而，埃及法老猎犬比大多数物种都要健康。第6，萨摩耶，1800至5000美元。中等大小的西伯利亚品种拥有厚厚的白色双层皮毛，预期寿命约为12到14年。该品种的雄性体重在22到30公斤之间，肩部站立约59厘米。雌性体重稍轻，15到22公斤，身高约53厘米。由于萨摩耶的皮毛非常厚，它们需要经常的梳理。漂亮的皮毛需要每周打理一次。尽管它们一般都很健康，但定期检查它们的身体状况，
尤其是髋关节发育不良、心脏病和眼部疾病，这一点非常重要。第五，骑士国王查尔斯猎犬，2500至7000美元。骑士国王查尔斯猎犬是世界上最昂贵的犬种之一，也是最友善狗狗之一。它们同样值得信赖，而且对孩子与陌生人也很随和。这种狗也能与其他狗狗很好的结合，这使它们成为想要有一窝小狗的家庭理想选择。然而，由于它们和蔼可亲的性格，并不是很好的看家狗狗。骑士国王查尔斯猎犬的皮毛中等长度，波浪形，丝滑，颜色有红宝石色、黑色和白色、黑色和棕色，以及布伦海姆色、白色和栗色。它的皮毛不会经常脱落，不需要每周梳理。这些起源于英国的小狗肩高约33厘米，体重约5到8公斤。如果品种容易出现的许多健康问题得到良好解决，它们的寿命为12到15年。第四，Luchen小狮子狗，3500至8000美元。该品种的名字在德语中翻译为小狮子，因为它们与强大的狮子很相似。它们身高约35厘米，体重约6公斤。然而，它们精力充沛，非常保护家人。这种狗狗有一个完整的鬃毛和羽毛尾巴，因此小狮子狗的主人必须确保定期为它们梳理毛发。波浪状的背毛并不会经常掉，它们可以活到13到15岁，几乎没有健康问题。第三，英国斗牛犬，2500至9000美元。英国斗牛犬是世界上最著名、最昂贵的犬种之一。英国斗牛犬身材粗壮，但它们布满皱纹的脸和推进去的纽扣鼻子使它们看起来非常可爱。斗牛犬身高约38厘米，体重在18到22公斤之间，取决于性别。它们最多能活10年。该品种显示出紧密的家庭关系，会非常保护家人和顽皮的性格。它们有时很有攻击性，但与其他强大的品种相比，它们对陌生人也表现出更大程度的友好。2015年，美国名人兼企业家凯莉·詹娜 （Kylie Jenner） 和她当时的男友泰加 （Tyga） 买了一只英国斗牛犬小狗。詹娜在 Snapchat 上分享了这只小狗的图片和视频，标题为50A，这导致人们猜测这只小狗可能花了她5万美元。第二，法国斗牛犬，3000至6000美元。法国斗牛犬的耳朵很容易将它们与英国表亲区分开来。这只直立、形状像蝙蝠耳朵的狗狗是由英国斗牛犬和法国犬、如梗犬和帕格斯犬杂交而成的，因此具有独特的特征。这些狗重约12公斤，身高约33厘米。法国斗牛犬可以活13年，它们俗称法奇，是世界上最昂贵的犬种之一，因为它们受欢迎的程度高，打理费用低。它们在巴黎上流社会和艺术界一举成名，并从此保持了自己的地位。在 AKC 2021最受欢迎的犬种列表中，它们仅落后于排名第一的拉布拉多巡回犬。法国斗牛犬不需要经常梳理毛发，比英国斗牛犬更适合家人和陌生人。第一，藏獒，约6000美元。藏獒产于西藏、中国、尼泊尔和印度喜马拉雅山，它们可以轻易地超过世界上所有最昂贵的犬种，一些小狗甚至卖出了数百万美元。2014年，一名中国商人以190万美元收购了一只金发藏獒，这仍然是有史以来为一种犬种支付的最高价格。其他藏獒也以高价出售，其中一只2011年的售价为150万美元。这个品种狗狗非常健康，可以活到12年。藏獒适应了恶劣地形下的高海拔生活，被视为世界上最强大的狗狗之一。
一只肩宽约71厘米、重约78公斤的藏獒，看起来像一头披着厚厚皮毛的狮子。虽然它们对家人很忠诚，但对陌生人并不友好。本期内容分享到这，我们下次见。